接下来的时间我们要为您来讲述下一位圆梦故事。这一位圆梦人很特别，在他的生活当中没有电脑，没有网络，没有电视，他有手机，但是手机却一直找不到信号。找不到信号，这好像对现代都市人来讲已经有点不可想象，对吗？所以很多人都会觉得说他的生活很像影视，但是老实讲他并没有像影视那么悠闲，因为他具有很大的使命感，而且他的环境真的有点糟糕。我们一起来看看好吗？来，一路坎坷一路颠簸，在经过了长达5个小时的车程之后，现在我来到了茅屋苏沙漠。面对我身后的一片苍茫，真的特别想说，梦想真的是一个特别具有生命力的词语，它跟环境无关，跟岁月无关，只跟一颗跳动的心有关。有心在的地方就会有梦想。今天我为梦想而来，在这边有一支40542的钻井队。圆梦人是一名普通的石油工人，他每天都风餐露宿，跟冰冷的操控台打交道，但是在他的心里是有一块柔软的地方，那里装着他的家人，还有一个唱歌的梦想。我来这边为他圆梦。这里是内蒙古鄂尔多斯的茅屋苏沙漠，这里原本没有道路，没有水电，更没有人烟。然而正是在这里驻扎着渤海钻探40542钻井队的石油工人们。本次圆梦的主人公孙玉通就是其中一员。今年34岁的孙玉通出生于河北河间的一个石油工人家庭，父亲、哥哥、姐姐都是石油工人。自从17年前选择成为一名石油工人的那刻起，就告别了普通人的生活，先后跟随钻井队驻扎在荒无人烟的海边、荒沙漫天的黄土高原。5年前来到人迹罕至的茅屋苏沙漠。孙玉通啊，在工作上比较能吃苦。有一次是去年冬天，正好赶上下大雪，到反泥匠从钻杆里到处都是泥浆喷在钻台上，从头到脚。所以说整个是一个就是泥人，所以说当时就是弄的是感冒发烧，输了一天液以后第二天就接着上班了。我老公在这个内蒙风沙天气比较多，在户外吃饭吃的稍微慢一点儿，那沙子立马就把你的饭覆盖了一层沙土，根本就没法吃，没法吃你还不行，还必须得逼着自个儿吃。没有电视，没有网络，没有干净的饮用水，不能洗澡，不能正常通讯，甚至不能对日夜思念的老婆说一句我想你，想要打一个电话都要在茫茫大漠中四处寻找信号。有一次冬天天气比较冷，让我们出去一块去打电话去，结果跑上班之后吧也没有信号，我就跟孙通说算了吧，咱明天再打吧。他说不行，我得给媳妇报个平安。回去他一着急就穿上棉袄、棉裤、棉工鞋，就直接上到40多米台的安台上去，给媳妇打电话去，把我们都感动坏了。几乎与世隔绝的沙漠中，每天面对着巨大的噪声和泥浆四溅的钻井台，对孙玉通来说，最开心的事儿就是唱歌。爱太深，容易看见伤痕。我记得我俩第一次相识吧，是在 KTV 里。当时是放了一首老歌，我以为一直放的是原声，所以没有说是特别的在意。当那个 KTV 的老板跟我说是他唱的以后吧，我就觉得对他有一种挺不一样的感觉。然后我们俩就认识了，慢慢我就了解到原来他是一名那个石油钻井工人。这样吧，慢慢我们以后也就确立了关系。结婚7年，两人相聚的时间加起来不足1年，7年间都是妻子独自支撑着一个家，独自抚养孩子长大，甚至连孩子出生时丈夫都没能在身边。我自己一个人走上了产床，当时大夫说要签字，我说我老公不在，他说人呢，都到这个时候了人呢，我说他在警队，大夫就没有说什么。我不怨他，嫁他，我一辈子不后悔。唱歌一直是我老公一个梦想，能够拥有一个华丽的舞台，更是他的大梦想。作为我来说，我一定要尽我自己的所有的力量，要让他实现自己的梦想。
首先先来为大家介绍一下坐在我们身边的这一位呢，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在短片当中那位深深爱着自己老公独自一个人七年时间支撑家庭的伟大的太太，伟大的母亲。我们欢迎孙玉彤的妻子吴佳丽，你好。大家好。还有就是可爱的儿子豆丁儿，你好。你好。你好。大家你好。豆丁刚刚在电视上看到了爸爸妈妈，开心吗？开心啊。开心啊。我知道这七年来很辛苦，但我也很想知道，你看，林先生一年的多长时间才能回一趟家呢？因为他工作是在沙漠里，一般是回不了家的，基本上就是一年能有一次，有的时候过年也回不来。那想他的时候怎么办？想他的时候就看看我们过去出去玩的时候拍的照片，然后听听他在手机里面给我录的一些歌，这些歌可能我都听了几千遍几万遍，但是无论我听多少遍，我的心里面还是依然的那么温暖，那么想他。我们也来问一下豆丁，豆丁平时会想爸爸吗？会想。你想爸爸的时候都会做什么呢？给爸爸打电话。打得通吗？打不通。你会怪爸爸不理你吗？你会生他的气吗？不会。为什么？我爱他。作为一个父亲，我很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经验。其实对孩子来讲，他当然不会恨自己的父亲，虽然父亲常不在身边，孩子当然会想，但是说不怪我相信是不可能的。如果孩子说不怪他，还是一样那么爱他的父亲，只有一个理由，那就是妈妈经常在对儿子讲爸爸的好，经常在跟儿子讲爸爸也很想念他，让儿子觉得父亲一直在身边，这是妈妈的功劳。所以说一个能够专心的工作的男人背后都会有一个默默付出的女人。必须。其实这一次我们能够帮孙大哥来圆梦，都是因为妻子吴姐是一直在背后努力，她一次一次的给我们栏目组写信，同事们都笑话她说这根本就不可能实现，她说不行，我一定得帮我老公去实现这个梦想。幸运的是我们接到了这样的一份请求，并且我们会觉得说我们愿意为这样的一份请求去努力，但是圆梦地点是在苍茫的沙漠里面，因为它出不来，所以我们真的是花了很多的心思去完成。而且这一次还很特别，因为呢我记得我在梦想秀当中曾经扮演过一次猩猩啊，这是尺度比较大的一次但是这一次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朱丹也以非人类的角色出现在了这位石油工人面前，好奇吗？我们一起来看看好吗？来，本次的圆梦地点处于荒无人烟的大沙漠，因此也是圆梦以来路途最为艰辛的一次旅程。而为了此次的圆梦，节目还特意制作了一个特殊道具飞碟。而朱丹这次将会扮演什么呢？当然是不小心坠落地球的外星人喽。本次的圆梦计划就是要在孙玉通所在的钻井队附近制造一次 UFO 陨落的假象。为了力求效果逼真，节目组成员连夜开工布置现场。圆梦之前，钻井队的领导先以让孙玉通去县城办事的名义将他骗离警队，随后朱丹则开始和警队所有的成员一起彩排演练圆梦过程，而节目组成员也扮演成石油报的记者前来拍摄调查 UFO 事件，全体总动员只为孙玉通一人。孙玉通回到警队之后，首先将会有两名队员分别告诉孙玉通昨晚这里有一个不明飞行物坠落在警队附近。将信将疑的孙玉通在队友的带领下来到事发现场一探究竟。为了让孙玉通能够信以为真，节目组伪装的石油报记者首先采访队长。队长，您能给我们介绍一下就是当时的情景是怎么样吗？和一个火光哗就落这了，然后一看了就这个东西。是您先看到了一道火光。对。而远处的孙玉通看来也真的信了，一脸凝重的样子拿出了自己的手机。
啊，就是这样的一个东西。对，那周边你们这所有的队员们都看到这些东西了吗？天哪，他首先想到的竟然是拍照留念。接下来节目组开始接近孙宇通了。来，您来。哎，您好。哎，来，您在这儿干工作了多少年了？在这边有个七八年左右吧。七八年。在沙漠里边，对。之前这种情况。正当他接受采访的时候，朱丹就要出来了。被吓了一跳的孙宇通此时竟然又拿出了手机。为了制造出外星人攻击力很强的效果，让孙宇通产生恐惧感，一名工作人员假装上前捉拿朱丹时受伤。唉，无奈两人演技太差，反而产生了喜剧效果。孙宇通见状竟然主动要求捉拿外星人，队长无论怎样阻拦也不能阻挡。要知道我们原本制定的圆梦计划不是这样的呀。朱丹见此时不妙，赶紧逃跑。为了再次强调出朱丹所扮演的外星人有很大的杀伤力，钻井队其他队员都躺倒在地装受伤状。在朱丹一切布置妥当之后，钻井队的队员纷纷回到了驻地。叫我呢？怎么了？叫我？干嘛呀？然而孙宇通真是天不怕地不怕，更不怕朱丹扮演的这个可爱的外星人。是啊，猜你是谁？太酷了，你戴帽子了。你好，我是浙江卫视中国梦想秀的节目主持人朱丹。我来这边是专门来给你圆梦的，我们希望你能够加入参加中国梦想秀，我们给你一个华丽的舞台让你唱，你愿意吗？愿意，我都紧张。恭喜你。朱丹把帽子摘了，你看，哇，朱丹呢，心里这都是不可能实现的。根本就没有想到，我觉得浙江卫视不可能上这种荒废的大沙漠里边的，没有一个我的前辈。其实你的梦想委托人也太大了。谢谢。为了能在舞台上有最好的呈现，节目组请来了孙宇通最喜欢的明星邰正宵与他一起演唱。这位曾经演唱过《千纸鹤》《999朵玫瑰》等经典流行歌曲的情歌王子，也生平第一次装扮成保安造型，准备给孙宇通一个大大的惊喜。不准喝水，台上不准喝水。哎，这样唱不对。不要干扰我们彩排，好不好？不要干扰我们彩排啊！谢谢啊。那我来。
觉得这样唱不对，不这样唱不太对。你很会唱吗？你为什么这样讲吗？你唱一个呀。我可以啊，我可以试试看，这我可以试试看。我的心不后悔，这这点点都是为了你，我的泪流不尽，就站在梦里夜里的负累。我的心不后悔，反反复复也是为了你，千纸鹤千颗心在风里飞。这样有没有好一点，觉得好多了。啊，谢谢。你觉得我有没有比原唱者唱得更好？你觉得有没有？不敢说。好，我告诉你，等我一下。哎呦，谢谢。你好，我是邰正宵。我觉得特别诧异，但是你一唱，我马上真跟原唱一样。其实你唱得很棒。加油啊、哦！Oppo You Like 中国梦想秀，各位，接下来是孙玉通的圆梦时刻，有请邰正宵和孙大哥一起演唱《千纸鹤》。容易看见伤痕，情太真，所以难舍难分。这一千对纸鹤，这一千个心情，传说中心与心能相逢。往事如影不现，现在痛与你越深越深。这一千对纸鹤，这一千颗心愿，梦醒后情愿不再飘零。这些年都是为了你，我的泪流不尽，就缠在梦里夜里的负累。我的心不后悔，反反复复也是为了你，千纸鹤千颗心在风里飞。我的心不后悔，这些年是为了你，我的泪流不尽，就站在梦里夜里的孤单。我的心不后悔，反反复复也是为了你，千纸鹤千颗心在风里飞。千纸鹤千份情在风里飞。掌声鼓励，谢谢各位朋友，大家好。在我们正式来访问今天圆梦者的感受和邰正宵老师的心情之前，我想先跟大家描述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就是在我们经历过那么多圆梦者，我们也看到过那么多太太为丈夫来圆梦的时候，但今天有个很特别，孙大哥在唱歌的时候，他的眼神几乎都不在摄影机和观众那里，几乎都在他太太身上。所以孙大哥，你要跟我们讲一讲当时你在舞台上到底在想些什么。我在想，因为咱们刚认识的时候唱的就是这首歌，今天咱们结婚七年了，我再一次把这首歌唱给你。你在家带孩子特别不容易，带孩子照顾父母，我唱这首歌表示我在沙漠里千万次对你的思念。邰正宵，我相信这首歌你也唱了很多次了，但是这样的故事让你重新演绎这首歌的时候会有不一样的感受吧？非常不一样，
因为我在唱的时候，我心里面真的是很感动，因为我一直唱，我觉得哇，这首歌如果能够在你们的生命中留下过那么甜蜜的痕迹，或者带来一点点的力量，我真的觉得很荣幸。所以唱的时候，我真的首次体会到那个歌词，一颗心为所爱的人折折叠叠反反复复的思念爱，那是很伟大。谢谢你带给我这首歌的一个新的一个感觉。谢谢陶老师，我们也再次掌声谢谢台正祥老师特地为了孙大哥来到杭州完成他的梦想。谢谢您，谢谢，谢谢，谢谢我们的圆梦大使。谢谢，我们该来听听今天的女主角的感想。刚才他那个眼神我们注意到了，你应该也注意到了吧？对，我看到了。因为这首歌是因为这首千纸鹤我们两个人认识了。今天当着亿万观众的面他又为我唱了一次，我心里特别的激动。谢谢，谢谢。不过确实是那个很辛苦，我知道在沙漠里刚朱丹去过了，他给我们描述那个地方，我们看到了住的是简陋的板房。我们有一组照片，我们来看一下。这是我们在这一片沙漠里边我们住的房子，像集装箱排列的一样。这就是他们的家，工作的时候只能住在这儿了。像我们喝的水，如果下面没有水了，只能用血把它化掉再喝。这张像我们那边在沙漠里边吧，风沙很大，那个吃饭的别说吃慢了吧，就是吃很快的话，饭里也会有沙子啥的，但是你还要吃下去。如果不吃的话，就没有办法工作，身体扛不住，必须得吃。这也是我们工作的时候，就是喷到一脸一身都是特别平常的。所以像这样的状况对你们来讲是家常便饭。对，我们很平常，特别平常。我看了倒是没什么感觉，我觉得这是正常的。但是大家我可能不太理解。我们不该为这是正常的鼓鼓掌。这只是我们采集到的一些反映他们工作状态的一些照片，但是我发现看这些照片的时候，吴姐特别激动。说说你现在心情吧，吴姐。虽然他嘴上说这是正常的，但是我看了心里特别的难受。他是在为我们这个家而付出，所以我做的一点一滴，甭管做多少，我都觉得是微不足道的。我太应该为他做了。其实像吴姐这么了解体谅石油工人的家属还有很多很多，很多妻子都是要跟自己的丈夫一直都分居两地，他们有时候自嘲自己叫留守妇女。我们听到过留守儿童，他们因为不能跟自己的丈夫们相聚，所以叫留守妇女。他们也在另外的一个地方一个人用自己瘦弱的肩膀支撑着家庭。今天其实除了吴姐之外，我们还请到了另外几位石油工人的家属，我们也把掌声送给他们，并请他们登上舞台好吗？来，在舞台的前方，所有的家属一起登上舞台。这是孙大哥警队的队友们的家属，今天我们把他们都请到了现场，也把掌声送给他们好吗？他们也很不容易。在正式访问你们之前，我想先请你们看一看一段我们录制的短片，因为这一次我们去找孙大哥的时候，他的队友们看到我们来了，就是说能不能让他们也说两句话跟你们讲讲。我们来，请看。儿子，现在爸爸在上班，平常陪你时间太少，你在家也是男子汉了，希望你好好学习，多听爷爷奶奶的话。妈妈，现在我还在那个钻井队，还在沙漠里，不过快回去了，快过年了，您多注意身体，等着儿子回去，勿以儿子为念。林雅，你好好学习，陪你的时间太少了，等回去好好陪陪你。老何，我常年在外，这我工作的地方离家也比较远，常年也不能经常回家，
家里里外外全靠你一个人。老婆，你辛苦了。果然想爸爸吗？爸爸很想你。我爱你。媳妇儿，身体检查出有毛病，尽量赶快去看。老公不在家，你要自己多注意。孩子也不在家，一个人也别在家闷着，经常出去转转。我们马上就撤回来，撤回来了，我陪你好好的。爸妈，儿子在外面挺好的，您让老多注意多保重身体。儿子不能经常陪在您二老身边，您二老多注意，多保重身体。老婆，您在家辛苦了，老爸也让您得照顾，孙子也得照顾。我常年不在家，不过我在这儿挺好。等我撤回去之后，咱们再共同享着天伦之乐。拍车感觉是我们都已经收拾完东西准备走了，就说提议一下，说你们有没有什么想说的？然后刚才特别的嬉闹的一些工友或是沉默的工友，突然间都每个人在自己角落里特别认真去考虑起来，然后一个一个开始说。你要知道，对于这些爷们儿一样的人，要说出那三个字“我爱你”，是多么不容易。但是面对镜头的时候，他们特别渴望我们把这三个字带出来。包括刚才有一个就是说，陪太太说太太生病了，希望她去检查身体，说我陪你。后面他不知道该怎么说下去，他能陪妻子去做些什么。但是你要知道，这么一个人在之前是一个特别老跟我开玩笑打闹的一个人，但是一说到自己太太的时候，突然变得特别特别心疼家人的一个男人。所以说真的，在看这段短片的时候，让我们回来路上一路沉默，我们不知道该怎么去表达。所以也希望能够传达给你们听，也把你们对丈夫对家人想说的话也传达给他们。今天为大家请来的几位是他们当中的代表，当然我们也有几位可以跟大家来认识一下。当中有一位工友叫做沈辉，离吴姐最近的这一位是沈辉的女友冯琳雅。冯琳雅旁边是沈辉的妈妈，还在热恋当中对吗？谈了多少时间了？相识了5年，就是正式确立关系得1年多吧。1年多、嗯、这个恋爱谈得怎么样？你自己辛苦吧？辛苦是不用说的，但是觉得还是很甜蜜，很有时候感觉很幸福。怎么能甜蜜呢？因为他1年才回来一次，电话短信都接不到。就下班了，他就跑到那个小山丘上。所以你在这边听着他的声音的时候，你大概能够猜想得出来他是怎么个状态。他其实就在山丘上一直举着电话在跟你说。对，他就跑到小山丘上到处找信号打电话给我，然后嘘寒问暖的特别温馨。这种就叫短暂。那同样的，今天在录影现场所发生的一切，我们会刻成光盘送给他们。你也可以对你的男朋友沈辉说点话。我就希望他，因为他的工作有一定的危险，我就希望他能注意安全，然后回到家多陪陪我就好了。一定要多陪陪，别忘了，一定要多陪。还有沈辉的妈妈，刚才在看到儿子跟你说话的时候，已经迫不及待想跟儿子说话了。因为他姐姐也是在外野外工作，都不在家，就我自己在家。他爸爸是九几年去世的，说我儿子特别惦记着我，所以我就告诉我儿子，你放心吧，妈妈在家会自己照顾自己的，你好好努力工作，妈妈会支持你。谢谢妈妈。我们再给大家介绍一位，就是刚刚在短片当中那位副队长，那位最后好像是下了很大决心才说出三个字的副队长。今天他的家属也在现场，黄连英是吗？你好。旁边是他的儿子。儿子刚刚看到爸爸的时候哭得最厉害的也是他，可能最懂事的也是他了。爸爸
爸一年只能回来两次，万一我想爸爸，有什么要跟爸爸说的，我们会把这张碟刻了给你爸爸送去，让他可以经常看得到你。爸爸就可以回家了，懂吗？别哭，小男子汉。不哭了，爸爸也不需要看到你哭。来，给爸爸笑一个，真棒，好。我是贾明涛的嫂子，他的哥哥和他一样，也是在警队工作。我想说，你们辛苦了，家里人早点盼着你们回来。多么值得尊敬的一群人，我们当然可以理解为这是因为有了他们的付出，才有了我们现在都市人生活的安逸。谢谢，谢谢像赞哥这样不辞辛劳付出的石油工人，给了我们丰富的生活，让我们的车能跑起来，让我们的家里能热起来。这一次我们很开心把这一支钻井队的祝福跟问候跟他们的家人表达了，但是我能够想象得到，在我们所看得到看不到的沙漠里面，像这样的钻井队还有很多很多，这样在默默家里相守的家属还有很多很多，很多人我们看不到，我们也问候不到，但是希望大家心里面都能为他们来祝福，都能为他们祈愿，为他们这样一份相守和真真正正的默默的付出。我们在心里有一份共鸣和祝福是发自真心的。中国梦想秀祝福各位，请各位保重身体，家人在等你们，为了他们请各位保重身体，加油，谢谢，谢谢你们，也谢谢孙大哥，通过你的唱歌的梦想让我们真正认识到了这群可爱的石油工人。我们这里有一棵叫做梦想树，我知道你还有更多的梦想需要完成，我想请你把你的梦想漂流瓶挂在梦想树上，让更多的人为你祝福。来，